你要吗？刚刚人太小，刚人很小吗？可是我刚看你的人太小。啊，你刚有看我拍的吗？你有拍到电台吗？你的那个快点，你拍，你拿我帮你拍。那个机器啊！帮我拍手就好。好，我这边是帮你一个手啊，我先拍你的脸。哎，为什么哪里？
这个是